种族灭绝罪是公认的严重国际罪行，曾给人类带来深重灾难，其破坏性影响至今仍然存在。美国建国后近100年时间里，通过西进运动大肆驱逐、屠杀印第安人，印第安人人口从15世纪末的500万骤减至20世纪初的25万。至今，印第安人还生活在偏远荒凉的保留地里。加拿大将15万原住民儿童强行送入寄宿学校进行同化，至少3200名儿童被虐待致死。这只是加拿大种族灭绝行为下遇害原住民数目的冰山一角。其他西方国家在殖民和侵略过程中也犯下严重的种族灭绝罪和反人类罪。